有小伙伴留言要我讲讲网红主播李佳琦的故事，现在关于他的话题全都集中在顶级流量、赚钱机器、月销售额收入过千万人民币，说他运气好，打着异性相吸的性别反差，加上卖货团队的操作套路，所以一举成功，一两个直播下来的收入就可以买下一个别墅，抵得过别人几十年的努力。于是说李佳琦赚钱太容易了，这个时代赚钱太容易了，许多媒体拿李佳琦为噱头，卖你直播课程，教你做抖音的方法，教你做网红的技巧，仿佛你就可以是下一个李佳琦，仿佛赚钱真的这么容易。同时很多人会说，淘宝直播不就是十年前的电视购物吗？只是现在堕落到要一个大男人娘炮的涂起口红，打着粉底，高喉咙大嗓门的大叫大喊，这样的一次直播就能赚得别人一生可能都赚不到的钱，这个时代真是堕落了。我们先抛开这两种声音，趁双十一李佳琦的重头戏开场之际，来讲讲李佳琦的故事，讲讲网红主播的世界，讲讲这些看起来貌似一夜暴富光鲜亮丽背后的故事。李佳琦如今粉丝数突破3300万，光淘宝直播就会有800万粉丝因他而观看。李佳琦的收入是按分秒来算，他15分钟卖掉15000支口红，3分钟内卖出某品牌5000瓶精华露，他也只用喊一句五折秒杀，然后粉丝在1秒钟抢完8000套的化妆品，228万销售额他在1秒内完成。某品牌的底霜液一个柜台一个月的销量是100万，但是李佳琦在线上只需要10分钟就卖出40万，这就是李佳琦赚钱的速度。他让很多明星大腕都靠边站，明星加起来带货能力不如一个李佳琦，那谁还找明星代言啊？既贵还不给力。带货网红实打实的卖出业绩，李佳琦不只卖美妆产品，他什么都卖，零食、棉被、浴巾，他卖啥啥火，谁沾了他谁红。不仅李佳琦红了，连李佳琦的小助理也红了，小助理的抖音粉丝也超过400万，连李佳琦的狗狗们都红了，这就是李佳琦的超高人气。但是人们往往只看见他人前风光，没有看到他人后受罪，许多人只看到他1分钟能赚多少钱，只看到他在法国如何受到某化妆品牌老板贵宾式的接待，不知道李佳琦是如何走到这一步的。今年27岁的李佳琦，1992年出生于湖南，妈妈是小学老师，爸爸在银行工作，家庭条件谈不上优越。2011年，19岁的李佳琦考入南昌大学舞蹈专业，他的大学专业里就有化妆课，他的成绩非常优秀。大3开始兼职，去欧莱雅柜台实习做彩妆师。大学毕业后，他继续在欧莱雅工作，这份工作一直做到2016年，日复一日的做柜哥，成为那个柜台最专业、最懂化妆品、最会销售的导购。李佳琦一个男性彩妆师做到专业能力和销售额比所有女员工还高，不过那个时候一个月也就赚6000。2016年3月，淘宝直播试运营，网红机构美万看到了淘宝直播机会，发起了 BA 网红化的项目，李佳琦被选中加入了这项所谓的专业人才再培养的计划，由美妆顾问转行到美妆博主。3个月后，却只有李佳琦一个人决定留下。据美万的老板回忆，不是李佳琦最出色，而是只有他在当时就相信当美妆主播是一件有前途的事情，愿意冒险在不确定中求发展，其他人都选择继续回去做以前那份收入确定的线下工作。美万老板当时就觉得这个男孩子跟别人不一样，因为李佳琦极度渴望成功。李佳琦的美妆专业能力没有问题，当主播却是新手。李佳琦回忆自己第一次当主播的那个晚上，睡觉做梦都是第二天要讲的内容，那时也受到许多人的侮辱，因为当时淘宝直播主要是女性，突然一个男人做美妆主播显得阴阳怪气。淘宝为了丰富整个平台的生态，想扶持男主播，给了李佳琦3天的流量推荐。李佳琦就抓住这3天的机会，第一天观看人数从2000到了2万，第二天又涨到5万，李佳琦一下子就火了。于是他也从南昌搬到了上海。2017年，李佳琦来上海时想只要赚够2000万就回江西南昌，没想到这个目标一下子就实现了，但他却舍不得回南昌老家，反而一发不可收拾。有人形容他像是坐上了火箭，很多人觉得直播还不容易啊，不就是搞搞笑讲两个段子啊？我们看别人的工作都觉得简单，李佳琦表面上
风光无限地演示讲解美妆产品，其实眼观八方，他一直盯着直播人数的变化以判断是否受欢迎，如果不受欢迎是不是更快地播下一款产品，还要盯着现场的销售数据，而且还要看海量弹幕及时回应，同时还要预告后面的产品。一场直播总计要卖十几甚至几十款产品，这除了美妆业务能力强，直播业务能力强，最主要的是一直要保持兴奋的状态。李佳琦的小助理说，他自己只能保持三分钟直播的兴奋，时间一长就不亢奋了，但李佳琦每天直播三四个小时，全程保持这种打了鸡血的高亢状态。淘宝上活跃的主播至少6000个，甚至有许多一线大明星加入这个淘宝直播的致富之路，但他们都败给了李佳琦。据说没有哪个女人可以空手走出她的直播间，李佳琦了解彩妆也了解女人，所以她被称为千万女人背后的男人。尤其当李佳琦说一定要买买买买的时候，尤其当她喊 Oh my God 的时候，许多女孩子说李佳琦说话有一种魔力，让头脑里发出买她的电波讯号，你会莫名其妙的想买，仿佛错过她的产品就是错过人生的最后一次机会。买了钱包疼，不买心疼，李佳琦确实有自己的吸引力和独特之处，他有观众缘，不然网红主播千千万，一水的美女帅哥怎么就他李佳琦最红？李佳琦现在做的事，就算将机会让给你，99%的人接不住这碗饭，因为光鲜亮丽的背后是日复一日年复一年不间断的持续出镜，从下午7点到凌晨1点，就连他的小助理跟了他那么久，每天耳闻目睹，都说不要轻易觉得别人赚钱容易。李佳琦的工作我做不了，我也不想做，不光我做不到，99%的人都做不到。李佳琦家里有5000支口红，他直播间背后的那个柜子上的口红超过2000支，重到这个柜子都被压弯了，这么多口红你随口说一个色号他立刻就能找出来。李佳琦还是涂口红的吉尼斯纪录的保持者，他的敬业有口皆碑。有一次李佳琦与某明星同台合作，当时这位当红明星还有一点看不上他，但是当天李佳琦的表现就征服了这位明星。产品上来时，李佳琦有梗有料，产品卖点张口就来，口齿伶俐，情绪高涨，最终效果压倒了明星。李佳琦也靠自己的实力赢得了他的江湖地位。那么为什么都叫李佳琦口红一哥？因为李佳琦做了一场口红直播专场，在那场6个小时的直播中，他试了大约200支口红，擦掉一个口红再试下一个，画了擦，擦了画，这样的动作重复了200次，后来嘴唇撕裂，嘴皮要裂开，再后来完全麻痹。但是你看那场直播，完全看不到李佳琦的一丝不适，他始终保持兴奋的状态。直播结束吃饭时，李佳琦才发觉一点点热的东西碰到嘴巴就觉得好辣，从那以后他看到口红就会有生理反应，感觉痛。他的同事说你可以试在手上，李佳琦说口红涂在手上和涂在嘴巴上的质感完全不一样，我不想敷衍我的粉丝，如果我涂得好看，那观众涂得会更好看，我就是因为这样我才能赚钱，这也是我收益的一部分。但那次口红直播让李佳琦欣慰的不是又卖出了多少万支口红赚了多少钱，而是因为60岁的阿姨给他留言，很高兴在60岁这一年遇见你，年轻时没有机会打扮，谢谢你在我60岁的这一年让我知道原来口红可以让我这么好看。李佳琦说自己听了非常感动。李佳琦的成功除了努力敬业，还得力于他背后的团队。今天我们看到的许多网红背后都有团队，李佳琦不只是直播做抖音的主播，还要每天介绍几十款产品，几十款产品的讲解文案谁写，片子谁剪，产品谁去谈价格，这些李佳琦不可能亲力亲为，都是他的团队在处理。团队的工作人员分门别类的对接产品的货源和供应链，要知道李佳琦打出来的招牌就是全网最低价，你只有拿到最低价，粉丝才会忠诚于你。当然以李佳琦今天的销售额，所有品牌都愿意给李佳琦最低价，都愿意跟他合作，只因为他是李佳琦，他卖什么火什么。李佳琦所在的公司叫美万，一支300人的队伍几乎都在围绕着李佳琦这个 IP 运转。那么像李佳琦这样的网红最担心的是什么？不是美人迟暮，而是不红，而是过气。李佳琦太拼了，他的嘴唇严重受损，
为了保护嘴唇，只要不吃饭的时候，他都要涂厚厚的唇膏。李嘉欣一年累计直播389场，平均每次直播要6个小时，强度之大非常人能忍。这使他患上了严重的支气管炎，需要随身携带治疗药物。李嘉琪管他叫救命药。李嘉琪高收入背后是一身伤痛。如果仔细看李嘉琪的普通生活视频，他不打粉底的时候看上去像免疫力出了问题，总像是处于感冒的状态，总是一种病美人的状态。因为他不休息，最累的时候他让小助理帮他打来一盆凉水提神。他曾经给自己定目标，比如今天涨粉10000，如果做不到就不下直播间。每次直播下来，他们都要开会，什么产品卖得好，为什么，如何保持住。李佳琦的妈妈说，李佳琦赚的就是血汗钱。以今天李佳琦第一网红主播的江湖地位，为什么要这么拼？就不能休息几天？不能，不行，不敢。这个行业竞争太激烈。李佳琦说，我今天不播，我的粉丝可能就被别的主播吸引过去了，第二天可能就不想回来了，以后也不来看我了。网络直播就是一个江湖，江湖霸主的地位每天都可能发生变化。做主播的第一年，李佳琦几乎没出门吃饭，基本都是订外卖。李佳琦放弃了私人生活，他说，我以前做柜员时，只要想出去玩就叫一大帮朋友一起玩，但是现在我只工作，只有同事。2019年春节，李佳琦终于决定休息几天，带着家人出国度假，可没玩2天就慌了。他觉得要完蛋了，要掉粉了，这个度假完了，我的粉丝也跑完了。这种紧张的情绪让他根本无法度假，于是立刻回到酒店开直播。现在李佳琦根本不休息，都在研究美妆产品，直播直播直播，工作工作工作。即使如此，只要有一次直播效果没有预期的好，他就会很紧张，是不是淘宝封杀我了，我的粉丝是不是不爱我了，我是不是不红了。李佳琦的这种焦虑所有网红都有，昙花一现，这就是网红世界的真实。网红的生命周期非常短，更新速度非常快，网红淘汰率之高，粉丝变心速度之快，都让网红非常没有安全感。去年可能还有1000万的粉丝，今年可能只有100万。今天许多网红的收入可以跟明星并驾齐驱，但网红和明星最大的区别在于，明星是靠作品说话。比如周迅，就算他5年不拍戏，5年后他还可以回来拍戏，因为他有留得下的作品，因为他有让人记得住的荧幕形象。但是网红不同，别说5年了，就是5个月、5天都不敢休息，只能休息5个小时，就又要开始工作了。演员只要有留得下来的作品，就算人不在江湖，江湖仍然有他的传说。而网红相反，他们常常是人还在江湖，江湖已经忘记了他。只听新人笑，不闻旧人哭，网红心里仍然念着江湖，江湖心里已经有了新人。这就是网红的现实世界，这就是网红世界的残酷。网红都知道直播不是长久之计，所以人人自危，所以都很拼，希望自己生命周期可以长一些，因为知道一旦过气再也回不来了。李佳琦也说，他希望转型，希望可以开发自己的品牌。李佳琦说，我不是富二代，我的一切都是我自己拼出来的，我之所以得到的多，是因为我失去的多。别人休息的时候你不休息，你才可以做得比别人更多。我没有朋友，只有同事，我只有时间赚钱，没有时间花钱，你们不必同情我，这才是赚钱的真相。以为钱很好赚是年轻人的最大错觉，赚钱机器，流量等于10个男团，这是真实的李佳琦。失去健康，放弃生活，富常人不能富，忍常人不能忍，这也是真实的李佳琦。谁的钱也不是大风刮来的，貌似轻飘飘的背后是人家一刻不停的努力。好，我们下期再见。喜欢视频的朋友点个订阅吧，你们的鼓励是我们工作的最大动力。